大家好，今天呢，写字旅行呢，要来分享一支钢笔叫 Diplomat Arrow， 然后中文翻成迪普曼的太空梭钢笔，然后就在讲它的外观，它的外盒长这样，然后它上面有写说它是1922年就创立的，它是一个德国品牌，然后这家。Diplomat 公司呢，它其实专门制作一些笔记具，所以它包含了钢笔、圆珠笔、钢珠笔，还有自动铅笔。然后这系列呢，这四种笔都有。那我们今天就来介绍它的钢笔。然后它的外盒有它的墨水花这个标志，好，所以看就知道是 Diplomat 的。然后旁边是有，那我们来看看，打开来看一下。好，打开之后呢，它是这个是一个铝的材质，好，然后它类似抽屉的概念，打开，好，然后它是长这样的一个盒子，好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个卡片写 Diplomat， 好，然后打开之后就是可以抽起来的，然后主角来了，好。这是一个亮面的一个就是布，然后里面有泡棉，所以可以保护这支笔。好，然后打开来的说明书，然后附两支卡水，那说明书还蛮厚的。好，然后里面就是有介绍钢笔啊，然后还有它的什么自动铅笔之类的，大家有兴趣大家可以翻一翻，还有教你怎么用卡水啊之类的。好。把这个先抽出来，再放回去。好，还蛮精致的一个盒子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只主角就来了。那今天的主角除了这只之外呢，还有黑色的系列。那我们待会再把黑色的抓进来。我们先看一下，从365度看一下这支笔，还有笔夹，然后天冠，好，也是有墨水花，然后笔尾，然后这支笔的造型呢，就是依照那时候德国的设计师齐柏林所设计的飞船。那它飞船特色就是从中间的胖胖的，然后往天冠跟笔尾都逐渐缩小，然后这是就是像飞船的尾翼这样子，然后就是那个船头这样，飞船的船头这样。好，所以其实你只要去找那个照片上。那个网络的照片，飞船照片其实是很像的。好，然后这支笔，好，就是先放这边。然后黑色呢，黑色长怎样呢？黑色进来。好，黑色呢，好，我们360度看一下黑色，然后天冠一样墨水花，笔尾，好，这两支。今天要稍微做一下这两支的比较。好，那我们先从天冠来看好了。天冠的部分呢，都有这个墨水花。那实际看起来呢，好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近看一点。好，你会看到，其实橘色的这个天冠的颜色稍微深一点，它是比较属于黑色的感觉，然后黑色这一支呢，就是配银灰色的天冠，然后墨水画的颜色其实一样的，然后笔夹也都是黑色的，黑银黑的感觉啦，或黑灰银灰。好，然后它这边中间呢，也是用刻印的一个 Diplomat， 然后黑色感觉看起来是白色的，然后橘色是配银色的。好，然后笔尾的部分就很明显看出来，这个是配黑色，然后再配有点银灰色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，打开一下笔盖，它是用拔盖的。那我觉得这支的一个缺点就是比较不好拔了，对女生来讲有点不好拔。好，我先放旁边。可以看到它起部位颜色是一样的，好，然后笔尖呢也是一样的，都墨水，然后
笔舌长这样。好，然后呢，我现在要带你们打开看一个地方。打开来之后会发现这个螺纹是蛮深的，那这跟我在之前介绍 Water 那一个钢笔是很像的。好，它的吸墨器是欧规的，就是国际型的，好，上面也是有刻他们自己的商标跟那个名字。 好，我觉得这样刻起来是蛮漂亮的，硬的，应该说用硬的。好，把它装回去，然后还可以发现它的盖子里面都会有一个白色的，我把它看得到吗？好，这样应该有点 看到里面有一个白色塑胶，应该就是防止墨水快速蒸发吧。好，我觉得好，好，这是黑色跟橘色，大家来看一下它外面的一个对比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其实黑色的部分它是比较有点亮面的感觉，然后橘色它也算亮橘啦，但是你会感受到它有点那个雾砂的一个处理这样子。好，那就看你喜欢哪个颜色就可以挑哪一支颜色咯。喜欢亮一点的就选橘色，那喜欢沉稳的就选黑色。好，黑色其实还蛮受欢迎的，很多人都选黑色。好，那黑色就先推到旁边去。接下来呢，这一支的大小大概是多大呢？那刚才先打开再讲一下这个，它其实这样握起来的感觉，我觉得还蛮适当的。然后这个虽然是它都这个笔身都是用阳极处理，然后握位也是一样。然后会不会太滑呢？我觉得握起来感觉刚好，你这边有卡到这个，因为它是笔杆，然后往握位有点往下，就是往内缩了，所以我觉得还好。好，所以大致上我觉得这样握起来写还蛮 OK 的。那有人会想要套盖子，但基本上我钢笔很少盖的，它也是可以盖的。可是盖上去之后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有点太重了。所以基本上我是不会盖的。然后它重量有40克，但是我觉得像之前我有介绍过 Montevideo 的那个钢笔黄铜的，它好像重量还比较轻一点点，但是它整支的重量握起来感觉就比这支还要重，所以我觉得这支的平衡感是很好的，这样拿着写就很好写。好，那我来看，那它这支钢笔可以看一下，比如说我觉得它最接近的大小是3776，这是勃艮第红。好，长度啊，不会在长度啊，宽度就中间这边比它稍微，我觉得稍微细一点点而已，可是我觉得还蛮相当的。好，可以看一下，或者这是拍了9474啊，拍了74，说说拍了 custom 74。稍微比它长一点点，好，可以把它拿下来，把它放中间。好，稍微比它长一点点。好啊，造型都不一样，它就是飞船造型嘛，比较独特。好，好，那还有，那就比像这是三文堂的这个今年新出的580AL 的。Diamond 系列的青蓝，好，涂这个颜色我很喜欢。好，这个就比它大一点点。好，那我有没有什么其他橘色钢笔呢？其实这算是我第二支橘色钢笔，我第一支是稻穗，好 ，Opus 88出的稻穗，这支稻穗就比它很有分量了。然后这支稻穗的橘比较淡一点，然后它是比较深橘的。好，然后它就很大只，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差别。好，这样希望大家对大家有一些概念。那对于这支笔呢，我觉得我最喜欢它的点就是它的外观非常的独特，
而且你这样看摸起来，其实你即使不看它，不看它，然后也知道说哦，这摸到这一只就知道说哦，这是 Diplomat 的太空鼠的钢笔。好，所以它处有独特的这个沟槽设计，让它增加它的触感。然后刚才我也说过，它的就是写字的重心，我觉得这样握起来，就是把拔盖之后这样握起来，其实还蛮适中的。好，我觉得不用再套盖子了。好，那除非你手掌大，需要开套盖子来套盖子。然后，但是它我比较担心一点是套盖子之后，因为它算是烤漆处理，不知道会不会掉漆的话，我是不太确定。但是我觉得就是可能你要套盖子的话，你可能要自己注意一下。好，好，然后我觉得它，我觉得目前对我来说比较困扰是它盖子。你看，听到它盖回去有掉的一声，那表示它要花点力气把它打开。好，对，就是力气小的人的话，就是有时候打开要费一点力气。好，但是刚刚跟那个，因为刚才黑色那只是新开的，感觉它比较紧，所以或许你这样开开合久之后，可能会好开一点点这样子。好，好，这是我的观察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就来试写这支笔的钢尖的部分是怎么样喽。接下来试写的部分呢，就用这一支Diplomat Arrow 来示范给大家看。Okay. Diplomat 然后 Arrow， 然后这次是 F 尖，然后所用的墨水是写乐四季彩的金木犀。然后所使用的纸是法国品牌 Clair Fontaine钢笔专用纸，所以很钢笔墨水啊，写在上面都还蛮适合的，是一个还蛮划算的一张纸就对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出墨量，我觉得是中等。好，然后上来写试写的时候，我喜欢写永字八法的永，看可不可以有。表现出点啊、横啊、捺呀、啊，然后我觉得它是点可以稍微表现一下，但捺的部分就还好。好，然后所以它在写字，你慢慢写的时候，可以感受到它与纸的一个接触感，然后它算是一个偏硬的写感。然后我觉得在练正楷的字。也蛮适合的，或者写起来字，我觉得是还蛮算纤细啊，这是他给我的感觉啦。好，那他还有一个优点，就是因为可能他算是偏硬的笔杆啊笔尖，所以他在速写的时候，我觉得非常的滑顺。然后让你停不下来，滑顺，然后非常的好写。所以要是你有这种速写需求的话，这支笔还蛮适合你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字符，它是 F 尖嘛，粗细大概是这样，是没有太大的没有太大的那个粗细的变化。好，那我今天呢，就是有再把一些也是钢尖的 F 尖跟大家比较一下，让大家有个概念。然后这就是三文堂580AL 的 Diamond 系列，然后这也是 F 尖。好，就是粗细我觉得差不多哈、哦。然后它写起来有一种沙沙的感觉哈、哦，
你听到沙沙的声音，香料起来有一点涩感这样。然后我刚好还有百利金 M2.5， 好，这个颜色是去年的限定色海宝石蓝，我觉得它就比稍微粗一点，好，这样可以感受到它的粗细，因为现在旁边我觉得比它粗一点点。然后它也是这三支里面比较，虽然都是钢尖，但是稍微软一点点的钢尖。好，那譬如说我还有日龟的 F 尖呢，有些日龟的 F 尖会比欧龟的 F 尖还要来得细。好，所以这支是3776的红锦鲤，你看就很明显的比较细一点，然后相对来讲稍微有一点点细啊粗的变化这样。但并不是每个日龟的 F 尖都会比刚那个欧龟的 F 尖细，像这只 Cavalis 是 18K 的 F 尖，我觉得就还蛮差不多的，所以也是有时候要看不同的品牌有不同的一个效果。好，今天呢就大概分享一下这个一些笔的一些差异，让大家有一个概念。那这支笔呢 Diplomat Aero 呢，就是除了它外表好看之外，我觉得它在书写上，就是尤其在速写快速写的时候还很滑顺好写，所以要是你刚好也喜欢这个支的外形，然后你又喜欢常常喜欢速写的话，那这支笔是还蛮适合你的。好，那今天介绍就到此为止咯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们按个赞哦，谢谢大家。